三枚指纹为何让他念念不忘？你要写清楚，你不写清楚，过了那么多年，过两年你都记不清楚了。风华正茂的女孩，生命为何戛然而止？是吗？原因总是找不到了，所以我重重顾虑呀。十二年中，真相一直在等待开启。格力传奇故事今晚为您播出《岁月抹不去的罪证》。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格力传奇故事》，我是主播金飞。现在有句流行语叫“念念不忘，必有回响”。本来嘛，“念念不忘”这个词儿嘛是出自朱熹啊，指对忠信笃敬的品格念念不忘。而事实上，很多事情确实如此。你坚守一个正确的信念，一种正确的品格，现实就终有一天会给你一个正向的回应。画面上的这个人叫欧阳剑，虽然上了年纪，但是很有精气神。欧阳剑曾经是一名老公安，当年任职于广西柳州市公安局，已经退休十多年了。这十多年来，一个心结一直萦绕在老人的心头，是关于三枚指纹的。这三枚指纹呢，就像是三块沉重的石头，压在欧阳剑心头，一直落不了地。而这背后是一个案件，它发生在2003年。当时呢，柳州市公安局接到报案，在市区文汇路的一家服装店里头，有一位叫何金凤的女服务员遇害了。接到侦查任务，欧阳剑他们呢迅速赶到了现场。当时何金凤是倒在了店内的收银台的旁边，双手被捆绑，嘴巴被胶条封住，没有信心的痕迹。致命伤是腹部的一处锐器贯通伤。据法医检查，遇害时间呢应该是当年的9月12号晚上11点钟左右。凶手是谁？为什么要加害何金凤呢？但是这个营业这个收银台那抽屉是被打开过，里面的东西物品是被翻动过翻乱了。说话的这位呢叫李俊，也是当年的办案警察之一。当时他们发现收银台里头已经没有钱了，另外何金凤提包里的钱夹也不见了，由此他们推断这应该就是图财引发的案件。和据服装店的老板说，当天他离开的时候已经把营业额都拿走了，收银台里头就剩100来块钱零钱。为这点钱抢劫伤人致死，会是这样吗？在现场的血迹当中，警方采集到了一个男性的血液样本，也就是说嫌疑人可能自己也受伤了。除此之外，在之后对事情起到最关键推动作用的发现就是那三枚指纹了。抽屉那个翻动过程之中呢就是在那个文件袋上面得了三枚那个血手印。从这三枚手印当中呢，警方提取到了三枚指纹信息。这三枚指纹的主人是不是同一个人？在收银台旁边的地面上，警方还有发现，在地面上有两枚脚印。经过辨认，这两枚脚印的形状和大小并不相同。一种是28公分长度，一个是25公分长度，所以我们这样判断两个人作案呢。就是逃离现场的，从现场往门外走的，没有再进去的，这个是应该是案犯遗留的。那这么说，嫌疑人应该有两个人，而进一步判断，这两枚脚印的主人应该是两名男性，身高大概在1米65左右。现场的信息就是这些了。那么这两个人究竟是谁呀？为什么一定要加害何金凤呢？警方决定还是从被害人何金凤的身上找一些突破口。何金凤1975年出生，遇害的那年28岁，来服装店打工有1年的时间了。可是据服装店老板反映，何金凤为人很安分，生活中并没有什么异常情况，只要一放假他都会回家。何金凤的家呢是在柳州市下边的柳城县的凤山镇，一个普通的农民家庭，在家里的排行老四。得知何金凤遇害的消息，何金凤的家人是既震惊又心痛。据何金凤的父亲说，女儿何金凤老实懂事，因为家里头经济困难，从中专毕业她就开始四处打工赚钱供弟弟读书，多年来她一直都是家里的经济支柱。有时也给有，她也给有那个2000块钱给那个她弟弟刚刚毕业，后面的那个儿子她还还给我，她给我的这个是，她是这个是姐姐的两千块钱。
这确实让人很痛心，一个这么善良孝顺的女儿就这么不明不白的没了。而很快何金凤遇害的消息就在村子里头传开了，一时之间对于何金凤的死因大家都是议论纷纷。凶手到底为什么要杀死我的女儿？什么原因就找不到啊？或者是她有男朋友在外面，就给她男朋友杀了，也不知道。或者我讲我女儿学坏啦，给人家杀了，所以我重重顾虑啊。是啊，女儿突然遇害了，却原因不明，被人各种议论。作为一个父亲来说呢，可想而知他内心的痛苦和压力了。所以老何急迫地想知道凶手究竟是谁，到底为什么要加害自己的女儿。而老何说到了女儿有男朋友，这会不会是个方向呢？哎，当时欧阳健他们很快就对此进行了调查。老何没说错，那一年呢，何金凤确实交了个男朋友。不过根据了解，这两人之间的感情不错，而且这个男朋友在外地，从来没有来过柳州。而且从现场的一个小细节，欧阳健就做出了一个判断。啊，情杀不可能，他情杀的不用做那么多动作，一个是封口腔，捆绑手，再动那么一刀，这是一刀吧？情杀多半不止一刀，啊！这么看来，情感矛盾确实可能性不大了。而根据警方调查，何金凤呢也从来没有和别人发生过什么矛盾。这样一来呢，警方觉得恐怕只剩下一种情况，一种蛮糟糕的情况。流窜作案，可流窜作案的话呢，就意味着凶手是跟何金凤毫无关系的人，想要找到他们犹如大海捞针。当时呢，警方做了大量的工作，他们分多条线路对柳州市的旅馆、饭馆等公共场所进行走访，并且通知火车站、汽车站的工作人员加强巡逻，希望能够找出可疑人员。可是一圈下来并没有什么收获，侦查没有进展，无奈呢，警方只好暂停下来了。可手上虽然停了，警察心里头依然放心不下。尤其是欧阳健，也就是在这个案子发生后的第二年，他就退休了。不能在退休前把这个案子破了，成了他心里头最大的遗憾。所以临退休前，他还做了一件非常紧要，也是对后来事情的发展起着关键作用的事情。他在技术人员的帮助下，把曾经在现场采集到的那三枚指纹的纸质版输入电脑，变成了电子指纹信息。更重要的是，对那三枚指纹的各种信息，他都记录得非常详细。当时我在写好，这枚指纹是在哪个部位采集的？你要写清楚，你不写清楚，过了那么多年，过两年你都记不清楚了，你要写在上面。退休前，一个老警察对案件念念不忘，他尽自己一切努力把线索保存好、描述好，这是欧阳健作为一个老侦查员的责任心。他知道对这个案子来说，这三枚指纹是非常重要和宝贵的，是当年犯罪嫌疑人留下来的关键证据。而且人的指纹是不会随着时间而改变的，只要犯罪嫌疑人再出现，凭着这三枚指纹就能够确定他们。所以只要这三枚指纹在，案子就还有希望。而且正是从那一年开始，柳州市公安局开始建立了指纹信息库，和全国的公安部门联网。犯罪嫌疑人只要再犯案，无论是在哪个地方，他都逃脱不了。于是从2003年案发到2015年，12年的时间，每年只要有新进的指纹，柳州警方都会进行对比检索。可是12年过去了，凶手就像消失了一样，竟然再也没有出现过。十二年里再也没有出现，这两个人难道就犯过这一次案吗？能把自己隐藏得如此深，究竟是两个怎样的人？这让退休了的这个欧阳健呢耿耿于怀。而当年办案警员呢也陆续调离岗位，只有李俊依然留在刑侦一大队工作。十二年了，当年的案卷已经发黄，当年的店铺也重新装潢营业，真相什么时候才能够被开启呢？可正所谓善恶到头终有报，人间正道是沧桑，这只是个时间问题，时间到了一切都要解开。就在2015年的7月，一个让人无比振奋的消息传来了，尘封了12年的案子终于有了新进展。
那是2015年的7月16号，柳州市公安局的技术人员和往常一样，对一批新到的指纹进行检索。这个时候，他们突然眼前一亮，他们发现这里面竟然有一枚指纹信息和当年何金凤的案子当中的三枚指纹中的一枚非常吻合。这是一个叫秦某斌的人，1984年出生，广西蒙山县人，近几年呢一直生活在南京。他是因为从事非法传销活动被警方问询，才留下了指纹信息。12年前，秦某斌呢还只有19岁，他为什么会出现在柳州呢？当年的那个案子当中，他扮演了什么角色？柳州警方立刻奔赴南宁，在南宁警方的配合下，他们很快就找到了秦某兵的住址。不过要抓住他并没有那么简单。秦某兵呢，租住在一个比较隐蔽的公寓里，平常呢进进出出都有人陪同，很少一个人单独行动。警方呢只好在小区外边蹲守，等待抓捕时机。终于2015年7月30号早上，机会来了。警方看到秦某斌一个人下楼准备开车，立即对他实施抓捕。那面对从天而降的警察，秦某斌是什么反应呢？一句话也不说，然后手和脚都在打颤，都在打抖。当时我们一看这种情况，那么多年的办案经历啊，没错了，10有8 9就是他了。没有丝毫反抗，秦某兵很快就被带回到了柳州。面对警方的询问，他很快就承认当年何金凤那个案子他确实参与了，不过他表示他只是参与，真正刺伤死者的是另外一个人。根据秦某兵的交代，那个人呢姓秦，柳州融水县人。警方呢也在秦某的家里把他抓获了，可被抓的时候，秦某的态度就和秦某兵不一样了。当时他喝了一些酒，当时在带他回去的车上，他就还在争辩。秦某极力争辩何金凤的案子与他无关，真的是这样吗？他以为12年过去了，警方对他没有证据了吗？很快，警方采集了秦某的指纹和保留了12年的那三枚指纹中的另外两枚指纹进行了对比检验，结果是怎样的呢？认定了其他两枚现场指纹，也就是认。另外一名同伙的指纹所遗留，这就对了。当初的那三枚指纹里头，两个人都有份儿，而且当年现场遗留的那名男子的血样，也跟他比中了。岁月可以抹去很多痕迹，却抹不去他的罪证。欧阳建这位对案件念念不忘的老警察，在退休前仍然孜孜不倦的老警察心里终于宽慰了。而在证据面前，秦某承认了当年就是他伙同秦某斌加害了何金凤。而说起这件事情的缘由呢，就让人相当的叹息了。秦某说，出事那年他才24、5岁，刚刚从学校里头出来，他学的是厨师专业，本来嘛也是想找份这个厨师的工作。但是这个时候呢，有个校友突然跟他说，带他去广州打工。秦某呢就兴致冲冲的跟着去了，可是一到地方他就发现不对了。然后有个朋友说叫我去广东那边，谁知道他叫我去那里搞什么传销之类的东西。当时年轻的秦某呢竟然被朋友坑了，误入了传销组织。然后呢就在传销组织里头，他认识了秦某斌。秦某斌和秦某一样，以前呢是学厨师的，两个人住在同一个房间里。因为他年纪比较大，有听我同学这些说他家里条件还不错的，就跟他玩在一起了。不过秦某呢是被骗到传销组织里去的，进去之后呢，他当时倒是头脑清醒，一心想要离开。他把这个想法告诉给了秦某斌，秦某斌呢也很支持他，表示要跟他一起逃走。于是呢，这两个人找到一个机会，也算是迷途知返吧，连夜就从广州逃到了秦某的老家柳州市。身上也没有钱，然后呢他就说带我们回柳州。这个时候两人做出的是正确的选择，主动脱离传销组织。逃出来之后呢，他们在柳州待下来了，因为之前都学过做饭的手艺，他们想在柳州找一份厨师的工作，重新开始新的生活。可谁知道工作没那么好找，晃荡了一个多月，他们也没有找到合适的工作。可这个时候呢，他们身上的钱却已经花光了。就这样，刚回正道的这俩人又失去方向了。他也比较着急，我也比较着急，那时候大家都没钱了嘛，然后我就想着去外面看有没有合适的对象，然后去抢些钱嘛。
本打算好好生活的人竟然又想到了抢劫。这秦某呢可真是糊涂到了家。跟他一样糊涂的还有秦某斌，对秦某的想法呢他也听从了。于是案发那天晚上，两个人一路闲逛，逛到了柳州市最繁华的商业街文汇路。他们发现有一家服装店，也就是何金凤所在的那个店还没关门，店里的服务员也就是何金凤正在整理货物，店里头就只有他一个人。这俩人觉得机会来了。他说刚卖完衣服的话，那你肯定是有些服装款，然后你就是整天一整天的营业下来，应该会有点钱。就这样，两个人走进了服装店，假装问路。秦某兵回应的何金凤是个好心人，还热心的给他们指路来着。可是他们仍然实施了抢劫，而至于到底抢了多少钱，他的回忆呢，更让人张口结舌。好像没什么钱，好像在我记忆里面好像就是100来块钱。竟然真的就只有100多块钱。据他们回忆，当时的何金凤身上并没有什么钱，他们就只抢到了服装店老板留下的100多块零钱。可是仅仅为了100块钱就伤害了一个人的性命吗？当天晚上他们进到服装店之后，到底还发生了什么呢？刚才我们说到，大家难以置信，只因为100来块钱何金凤就被伤害了性命。可是说到这儿呢，秦某也很悔恨，他表示他也没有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情。秦某说，那天晚上他们进入服装店之后，就在他们翻找收银台的时候，何金凤呢却趁机想要逃出店外。这下呢秦某慌了，如果何金凤出去了的话，那他们不就要暴露了吗？情急之下，他一把就把何金凤拽了回来，用手里事先准备的利器刺向了何金凤的腹部。不过呢，何金凤并没有当场死亡，秦某斌在店里找了胶布和绳子把他控制了起来。之后他们慌慌张张地翻找收银台，不过因为之前的过程当中秦某也受了伤，手一直在流血，就这样在现场留下了明显的罪证。而一通翻找之后，收银台里呢就只有100多块钱。拿着这100多块还有何金凤的这个钱包，他们仓皇逃出了服装店。黑夜里他们一路逃窜，却根本不知道该逃去哪里。因为心里面害怕，也不知道怎么办，已经捅了这样，然后呢他就说要害怕被抓嘛，害怕被人家等一下举报了被抓到。然后据秦某斌说呢，其实这个时候他都不知道何金凤到底伤得怎么样了，只知道人已经伤害了，难逃罪责。因为我不知道当时这个受害者有没有死，因为当时我们走了以后，我们也没有留意到这边这些东西，包括自己也不清楚到底那天晚上这个受害者会不会后来会因为有人来救。如果真是这样的话，其实他们能像之前陷入传销组织那样选择回头是岸，何金凤或许还有一线生机，他们的罪行也不至于这么深重。可惜他们做出了最错误的选择，放任和逃亡。两人连夜从柳州逃到了桂林，之后又逃回了广州。可是逃到广州之后呢，两个人依然是在惶恐和害怕当中惶惶不可终日。而他们从服装店抢来的100块钱咋就花光了？生存和精神的双重压力让两个人濒临崩溃，两人之间也开始频频爆发矛盾。最后呢，他们都忍受不了了，决定还是分开。分开去哪儿呢？这两个人做出了两个截然不同的选择。首先说秦某斌，他的选择呢最出人意料。秦某斌竟然选择从哪儿来回哪儿去，继续回到传销组织里去。回到那个传销那里嘛，他因为他以前在里面是做讲师的嘛，他就再回到那个传销里面嘛。该怎么说这个秦某斌好呢？之前正是因为深陷传销组织，经济困难才铸成大错，现在呢他却又重新投入到了传销组织的怀抱，荒唐至极。当然了，也正是他的这个荒唐的选择才让警方获得了他的这个指纹，揭开了迟到12年的真相。那么说完秦某斌，接下来呢就是秦某了。和秦某斌的选择不一样，秦某去了广州的番禺区，改了行，学习了种花养鱼的手艺。这期间他重新换了电话号码，隔绝了与所有人的联系，包括家人。不敢联系他们，怕这件事情会就是查到我，然后让父母知道的话，他们会很伤心。
就这样，齐某在外面一躲就是四年。四年里呢，他整天与花草打交道，远离喧嚣的生活。四年之后，也就是2007年，他决定回老家发展。回家之后，他继续做起了园艺的老本行，闲暇的时候还做起了这个装修的生意。2012年，他还结了婚，婚后不久还有了一个女儿。就这样，秦某和秦某斌一躲就是12年。12年来，在外人看来，他们跟普通人没什么两样，可是他们可以骗得了别人，却始终骗不了自己的那颗心。就是不能说像正常人一样很自由，好像生活得很轻松一样。我始终觉得说有一种罪恶感，然后生存在这个世界上，我觉得挺，就是感觉压力挺大的，对吧？心里面总觉得做什么事情都好像是没有意义的了，都觉得说没有奔头的。那个时候想到这种事情，那你只能得一天过一天了。我心里面一直都很害怕，每天都是过的那种恐，担惊受怕，每天都做噩梦，基本上没有一天睡好过一觉。看得出来，12年来秦某和秦某斌都活得很煎熬。确实，人生最痛苦的事情是什么？是你明明生活在阳光下，可你的内心却永远处于惶恐和黑暗之中，根本无法逃脱。12年了，他们是时候面对自己的内心了，也是时候赎罪了。而对于柳州警方来说，特别是对于欧阳建来说，秦某斌和秦某的到案，他们心里头悬了12年的石头终于落了地。当然了，对何金凤的家人来说意义更大了，他们终于可以告慰那逝去12年的亡灵了。2015年8月27号，按照当地人的习俗，这一天呢是要祭拜家中过世的亲人。这天老何重新把女儿的照片拿了出来，凶手抓到了，他迫不及待的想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给女儿。给他烧点香，他们回去啊，回家烧香，讲自己的心里话，叫他下面这个好安息。现在这个凶手找到了，就爷爷开，爸爸妈妈就也挺会开心啦、啊，也不用整天，这个你的件事整天就挂在心里面了、啊。距离事发12年过去了，拿着女儿的照片，老何是看了又看。当年女儿是那样的风华正茂，如果不是那一夜，女儿现在应该过着平静的日子，一家人安详幸福吧。可是就因为秦某斌和秦某他们错误的选择，让他年轻的生命戛然而止了。秦某和秦某斌的行为确实让人不可原谅。当年他们年轻，本来是离开了传销组织，做出了明智的选择，再怎么难也可以开始正常的生活了。可最后意志薄弱的他们竟然又犯下了如此严重的罪行，这种人生命运的转折实在令人感慨。其实人生啊，就是一次次的选择，但无论如何选择，选择手法是最基本的底线。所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希望每个人都能够做出让自己无悔的，而不是让自己惶恐一生的选择。好，各位观众，非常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格力传奇故事。欢迎您呢，每周日晚的9点1刻，关注江西卫视推出的带着爸妈去旅行的第2季。好，如果在您身边有什么新闻发生的话呢，欢迎您通过屏幕上的联络方式告诉给我们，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关注。各位观众，再见。